今天才能清，我没有伤心，眼泪只是刚好而已。我有些歌在触及伤情，却还是舍不得暂停。若没有放弃，我的爱怎么停？歌，然后我就玩吧。那个吧，这个好听，但是不好唱。我都要开大了。群众散四散，一瞬间降临这世界，世人的美罪恶要写，就此生自灭，挥霍这一切，受够这时代生活天灾的伤害。网易的别再问哪个区了，兄弟们看看上面的，我直播详情你们也不看，我写到上面你们还是不看，就能看见我人往那一坐，是吧？不是呀，不是你点关注进的，我最上面写的就有呀。最上面写的就有呀，没他在这儿呢，他刚才碰着我的摄像头。有猫呀，他这一看就不知道他来看我，连有猫都不知道。你们有那个什么的吗？有网易的吗？网易的玩匹配有吗？我抬头仰望你双眼，是假的宣言，是爱的注解。没有号，不是你玩吗？你玩不玩？你加我啊，玩不玩？你加我，不错不错，过来，不错，过来，不动啊。电音网友，我上哪借个号呀？刚才有人问我借号，我还没号呢。啊，你们谁玩发 ID 吧，你们打个 ID 什么什么，然后我直接拉你。你打个电话问问，好吧。你就打个 ID 什么什么什么，我就拉你。别加了，加了到时候还是删，因为我不知道你，我要不知道你谁，我就删了。我号人都认识的。啊，那你打吧，没事，等着你，反正人也不多。
这是 LEVED 的什么？即使的什么？这个好久没唱，你别加我，我就别加我，你直接跟我说你 ID， 然后我直接那个什么就行了，我直接拉你就行了。这是 KLBG 的语言。这些以前我从来没问过，离开家的时候，你要是坑我就。要是坑就算了。那时候我还不知道为什么，晚饭时间到了，窗外香味飘进来了，那是别人家开始开开心心吃饭了，我独自捧着碗，独自看着卡通片，眼泪却不知不觉的下来了。有时候想起爸爸，他早就没音讯了，他似乎从我一出生就不太喜欢我，妈妈说那是因为爸爸嫌我是女的，可是童年的片段我还记得。我记得在除夕夜奶奶家放的烟火，我记得谁玩你饺子里的，那 ID 不玩我就开了。我记得小时候不想遇见路人，吃饭的还记得爸爸对着我流泪过，昨天给妈妈电话，她在电话里哭了，她说家里人总是吃不下饭担心我，我笑着说妈妈。这是 LGKDHE 的语言啊，那你发 ID 吧，我拉你。我会努力的，虽然好吧，那你上吧。他们，你们现在老问呐、啊，我就写清楚点，省得再问我。那时候那么不是还问呢、啊？上面写的那 PV 联盟比尔杰克特务钻五是钻白金五。到现在才明白，幸福其实很简单的，像那样慢慢的就很温暖了。我知道你们一直在远方祝福我，我知道我一直都让你们担心的，可是我长大了，我学会隐忍了，不会像从前那样任性。我先开入弹幕，啊，进去再开吧。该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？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？对你的感觉强。上没上啊，兄弟、啊！上没上、啊，还没上、啊。上呀、啊！形容你。
我感觉这样做很累嘛，我就感觉这样做最舒服了。没脸没劲，哦，真没有啊。不知道呀，他在上号，但是不知道上到哪去了，那我就直接开了。对呀，你到底上不上？